各位朋友，大家好。自从武汉疫情爆发以来呢，一直神隐的习近平终于昨天出来了。根据北京官方媒体的报道呢，昨天2月10号下午，习近平在北京调研指导新冠病毒肺炎的疫情防控工作。北京官媒说，习近平强调，当前疫情形势仍然十分严峻，各级党委和政府要坚决贯彻党中央关于疫情防控各项决策部署，坚决打赢疫情防控人民战争。习近平亲口说啊，说当前疫情形势仍然是十分严峻，这也就意味着今年三月份的这个两会，也所谓全国人大和全国政协啊，是不可能按时召开的。因为现在已经是2月11号嘛，距离3月初两会不到一个月，在北京目前这样的疫情情况下，是不可能在一个月之内举行一个全国性的盛大会议。那么这一次两会是取消呢，还是延期呢？现在还没有定，应该啊，是取消的可能性比较大。因为在这样的情况下开两会的话，弄不好就会开成当年毛泽东那样的7000人大会，对于习近平来说啊，这时候取消会议是一个最好的选择。根据北京方面的报道呢，2月10号下午，习近平在北京市委书记蔡奇和市长陈吉宁的陪同下呢，首先呢是到了北京市朝阳区安贞街道的一个叫做安华里社区，他了解所谓基层的疫情联防防控情况。我们在这个电视画面上看到啊，习近平他也是戴着口罩，所以有人就讽刺说啊，习近平把全国人民都封口堵嘴，这次是轮到习近平自己了。之后呢，习近平又到了北京这个首都医科大学附属的北京地坛医院去视察，并且呢在北京地坛医院的远程诊疗中心啊，通过视频连线跟在武汉就是收治新冠肺炎患者的金银潭医院、协和医院、火神山医院进行了视频通话。习近平在北京和武汉的医院进行视频通话，这样子呢，他就又被就是李克强啊给比下去了。因为李克强他是亲自到武汉医院去视察的，习近平他没敢亲自去，他只是在北京和武汉医院做了一个视频通话。那对于政治领导人来说，他的政治形象肯定也就差了一截嘛。习近平离开地坛医院之后，他就来到了朝阳区的疾病预防控制中心进行调研。在这个疾控中心的会议室啊，习近平啊就主持召开会议，听取北京市疫情防控工作的情况汇报，并发表了重要讲话。我们看这一张照片呢，就是显示习近平在疾控中心召开会议并且发表重要讲话的一个情景。这个图片呢，正好也是揭示了中国现在为什么会爆发如此规模传染病的一个核心原因。为什么这么说呢？我们对比看一下另外一张照片。这张照片是美国总统川普他主持召开会议的照片，他是听取伊朗事件情况汇报，并且他也发表了重要讲话。在这个照片上啊，没有一个美国的高官是趴在桌上拼命的去记录川普总统的重要指示，而是大家的眼光啊，都在看着其他的发言的人。我们看这个美国的照片呢，就说明在川普召开的这个会议上啊，每个发言人他的地位都是平等的，也就是说其他发言人的重要性啊，和川普总统讲话的重要性是一样的。也只有在每个人发言，就是发言人他的地位平等的情况下，这样的会议呢，才能召开成一个大家一起来，就是商量事情，一个协商的会议，他就不会开成川普总统一个人训话的所谓一言堂。我们再看习近平主持召开这个所谓的重要会议，
这个照片呢，就看到其他的高官啊，都是趴在桌上拼命的记录习近平的这个重要指示、重要讲话，完全是乘着习近平一个人训话，叫做一言堂。中共高层的会议开成了习近平一个人训话的一言堂啊，这个就意味着不仅是中国的老百姓失去了言论自由，中国的高官他们也失去了言论自由。所谓的言论自由啊，就是我们可以自由地提出不同的意见、不同的看法。现在呢，中共对他们这些高官啊，这高级干部就提出一个重要的要求，叫做看齐意识。所谓看齐啊，就是要在思想上跟党中央保持高度一致，向习近平这个核心看齐。所谓向习近平看齐啊，就是你不能提出和习近平不一样的意见或者看法，不管什么事情都必须要和习近平完全一致，否则啊，你就叫做妄议中央。那么怎么才能做到和党中央看齐，和习近平保持高度一致呢？唯一的办法就是大家都不说话嘛，就等着习近平先说话之后，等着习近平先发表了看法或者意见之后，其他高官他们在高喊坚决支持、坚决拥护，这样呢就可以和党中央看齐，和习近平保持一致了。所以呢，在这么一个所谓要看齐意识的情况下呢，习近平没有发话，其他高官谁也不敢提意见，谁也不敢拿主意。这么一来呢，就等于是北京的那些高官们，他们也失去了言论自由。中国一般老百姓失去言论自由啊，他们是被迫的，是被封杀的，被封口的。可是那些高官他失去言论自由，他们是主动的，他们是自愿的，是他们自己主动放弃言论自由，他们抢着去当习近平的奴才，因为奴才他根本就不需要也不想要言论自由。中国古代的皇帝啊，他身边有两种人，一种人啊是奴才，比如像太监、抬轿子的、赶马车的，这些人啊都是皇帝的奴才，他们这些人是不需要言论自由的。皇帝身边的另外一种人是大臣，大臣他并不是奴才，大臣呢他是需要有言论自由的。皇帝对那些奴才，比如说那些抬轿子的人，皇帝根本不会跟他们去商量什么事情，皇帝只是下命令让他们把轿子抬到哪儿就完了。所以呢，给皇帝抬轿子的奴才他们是不需要言论自由的。可是大臣对于皇帝来说，他是要商量事情的人啊，所以他是皇帝是需要这些大臣跟他来商议朝政。一旦有了什么重大的事情呢，皇帝就要召集大臣来商议，大家一起来分析商量出一个好的对策。那在这样的时候呢，皇帝就必须给这些大臣相当的言论自由，你就要允许大臣提出和自己不同的看法，允许大臣可以妄议中央，你这样开会啊，才能形成一个商量，形成一个大家来探讨的气氛。如果说皇帝开会之后不允许大臣提出和他不同的意见，大臣只能赞扬和附和皇帝的讲话，那这样的会议肯定不可能形成一个大家共同商量的气氛，就成了皇帝一个人训话的一言堂。所以我们对比一下习近平开会的照片和美国总统川普开会的照片，就可以明显的看出来，川普的他的这个会议上啊，有一个大家来共同商量这么一个气氛，可是习近平召开的会议上根本就没有这个大家共同商议的这么一个气氛，完全呢就是习近平一个人训话的这个一言堂。皇帝身边的大臣如果他要主动放弃言论自由，如果他不敢提出和皇帝不同的意见，皇帝说什么我就去做什么，那么这样一来呢，这个大臣啊就变成了给皇帝抬轿子的奴才。所以呢，现在中国最大的危险呢，还不仅仅是中共把中国老百姓的嘴给堵起来了，给封口了，不让就是不给老百姓言论自由，还有一个更危险的事情呢，就是中共这些高官啊，他们自己主动放弃言论自由，他们主动抢着去给习近平当那个抬轿子的奴才。我们在网上看到不少所谓的自干舞啊，就是自己带干粮的五毛，这些自干舞啊，就是一个低层次的抢着当奴才的这么一帮人。皇帝如果带着一帮没有头脑的奴才
来治理国家，这种模式啊，是一个极其危险的模式。因为这样呢，就等于全国啊，只有皇帝一个人在思考问题，其他人他们都不思考问题啊，他们都在等皇帝的命令。这样的治理模式啊，必然是一个荒谬而且是可怕的。这次武汉新冠肺炎爆发之后，中国这个所谓皇帝带着一帮奴才来治理国家的模式啊，就表现得特别的明显。习近平不放话，底下的人啊，就谁都等着不动，大家都等着习近平的命令。没有习近平的话，我们什么都不干。这也就是为什么北京一直要等到1月20号习近平做出最高指示之后，北京官方啊才正式开始报道或者对这个新冠肺炎采取什么正式的防控措施。所以呢，这一次呢，习近平召开了会议啊，又做了一个所谓叫最高指示。这个最高指示下来之后啊，北京的这些高官马上就忙成一团啊，他们要赶紧要贯彻执行习近平的这个新的最高指示。习近平的新的最高指示就是说啊，要实现对确诊患者的应收尽收。所谓应收尽收呢，就是要把那些已经确诊的患者啊，都收到医院里面去治疗。习近平发的这个应收尽收的这个最高指示，说起来容易，你做起来是非常难的。因为传染病患者和其他的一般病的患者啊，他对医院的要求是不一样的。传染病对医院要求是非常高的，他要求医院啊必须要有一些隔离措施，把传染病人都隔离开。但是呢，这样子带隔离措施的医院不仅是建造费用非常的高，而且它建造起来也非常的复杂，绝不是很短期就可以大量建造这样的医院。即便是你改造一些现成的什么酒店宾馆，你把它这些东西啊都改造成一个具有隔离措施的病房，但是这也是需要一段时间的，绝不可能几天之内就把这些事情都干完。那么我们看现在武汉啊建造的所谓方舱医院，就是在体育馆里面摆一大堆床，这样的方舱医院呢，对于救治地震之类受伤的人啊，它是可以起很好的作用，可以起很好的效果。但是方舱医院你用来救治传染病患者啊，很可能不但没有正面的效果，反而成了一个负面的效果。这些传染病人他在没有任何隔离的情况下，病人之间病毒是相互传染，本来是轻症的人也可能变成重症的人。对于一些比较轻症的患者，他们体内的病毒比较少嘛，所以他们身体还能抵抗得住，所以他的这个病啊不厉害。但是那些轻症病人进了这个方舱病院之后呢，这个方舱医院啊，它周围就是里面这个就是大空间里面都是些病毒啊，就是它就不得不大量吸入各种各样的病毒，就使得你体内的病毒的量啊是大量增加，这样呢，他的身体也就抵抗不住了，那么轻症就变成了重症了。所以呢，对于这个新冠肺炎，你要是确诊的病人，要真要想办，就把这些人啊，真的做到一个应收尽收啊，说这样的话之前，一定要量力而行，就是绝不能啊，在力量不够的情况下硬来，硬要用什么方舱医院之类的东西来搞这个所谓叫应收尽收，来硬完成习近平的最高指示，搞这么一个硬办法。弄不好啊，又会搞成第二次灾难出来。另外呢，湖北省委书记蒋超良在2月8号，他也发了一个湖北省的最高指示，就是要求在两天之内，武汉市啊，那些积累的所有的疑似病例的患者都要检测完毕，要清零。也就是说呢，蒋超良要求在2月10号之前，要对武汉现在所有的这个疑似病患做一个确诊。就是确认他们是不是得了新冠肺炎，被确诊的人呢就送到医院去治疗，被排除的人呢就让他们回家，这样呢就可以释放啊针对这些疑似患者的医护力量和医疗资源。但是呢，蒋超良要求在两天之内确诊这些疑似患者啊，就是一个完全不懂科学人的瞎指挥。根据现在国际上标准的这个新冠肺炎疑似病例的确诊办法呢，第一个呢，他要做两次的核酸试验，要至少两次都是为阴性。第二个呢，是要有14天的观察期。因为已经发现有不少病患者刚开始啊，他这个
核酸检测它并没有阳性的反应，它有14天的潜伏期，所以呢还要进行14天的这个观察，就是观察14天，看这个病人确实没有发病之后，才可以完全确认这个病人啊没有得新冠肺炎。这也就是说啊，如果你要按照新冠肺炎的一个国际的确诊标准啊，至少你是需要14天时间，就是需要一个14天的观察期。可是现在呢，武汉省委书记下命令，要求两天之内要把这些确诊患者都给他做一个确定，这个呢就是完全违背科学的做法。因为一些患者刚开始你这个核酸测验都是阴性啊，这个阴性并不能排除他真的就是没有新冠肺炎。所以在国际上对于这个传染病的疑似患者的态度啊，都是采用一个非常严格的叫做宁可错判一千不能方过一个这么一个非常严格的态度。所以呢有一个14天的观察期啊，这是一个十分重要的事情。可是呢现在这个湖北省委书记蒋超麟又发了一个就是湖北省的最高指示，要求他们要在两天之内要对这些湖北省的这些新冠肺炎的疑似病人啊全部要给他们确诊。那么蒋超良来了这个最高指示之后呢，那下面的人怎么办呢？他们只能采取一些所谓不科学的不严格的办法，就是用一次或者两次这个核酸试验的阴性啊，就判断这个病患者没有这个肺炎病毒，就是呢让这些所谓的经过一两次判断就阴性的人啊，马上就让他们这个判断他们就是没病了，就是释放他们回家，这样呢也可以释放他们对这个医护力量或者是这个医疗资源的压力，因为把这些疑似患者都回家之后，医院确实负担可以减轻不少。但问题是，你用这样不科学、不严格的判断方法，就会漏掉很多真正的就是得了新冠肺炎的病人。这些被判断说是没病的人，其实他们真的是有病的，他们自以为自己已经没有病了，回去之后呢，他们就不做任何的防范措施，反而啊会引来新一轮的感染。而且呢，对于这个武汉，这个湖北省委书记要求武汉啊，在两天之内，要在2月10号之内，要将这些疑似患者全部清零这个硬任务，真的能够完成吗？在2月10号呢，武汉市委书记马国强在这个疫情防控工作的新闻发布会上，他是这样说。对疑似患者，我们虽然尽了最大的努力来加快检测的效率，但是到目前为止还没有完全做到疑似患者检测清零。我们的目标是到明天，就是2月11号完成所有的疑似患者的检测清零。那么在今天就是2月11号之前，武汉真的可以完成所有这个疑似患者的检测清零吗？如果是没有完成的话，反而啊可能是个好事。如果是真的完成了，那说不定啊又会是一次新的人为的灾难。好，今天先说到这里，非常感谢各位朋友观看我们的频道，希望今后继续得到朋友们的支持和帮助。明天见。